好，我们来看看，好，现在中国的首富蛮紧张的哈，最好是低调、慢慢、默默的赚钱比较好。中国这个要首富才敢充公，你说已经有一个最新的统计数字出来了。对，没错。那么在中央的首富，全中国熊赫亚人哈，跟地方的首富加起来，已经有100个人落马的积极再见了，对啊。而且我要恐怖啊，本来这些钱对吧哈，少的几十亿，多的几千亿。结果呢，到现在全部都下马，全部都再见。嘿下马哈，不是讲哈，我刚刚摆你啊，摆个变负数哦。为什么呢？阿里巴巴的创办人马云呐，其实在这个中国共产党呢下令说啊，每个企业我都要加入5%，共产党要加5%，要介入你的经营所有里面的内容的时候呢，你就应该要修卡塞修，你就应该溜了。结果呢，没想到他又搞这个蚂蚁要上市啊，我在开玩笑讲啊，本来川菜有一个菜名叫蚂蚁上树对吧哈，就要避蚂蚁下树啊。而且呢很危险，因为一个不小心可能会抄家哦，他就没有汲取这样的一个教训啊，就阿里巴巴的股价大跌啊，而且除了大跌之外呢，连他中国首富的宝座他也痛失。可是他之所以会失掉这个中国首富，是因为他败给了一个人。那么这个人很特殊，一做上面。你到底想不到？一做控座啊，注意我们的瓶装水啊，这个人呢，这个老板呐，瓶装水的老板呢，这个名字很特殊啊，一个木，一个火焰的炎啊，这个是怎么念呢？这个在这里呢，这个我也学会了。瑞的老师要教大家，不是这样念的啊，它叫做钟闪闪啊，这个字一个木，两个火，念闪，什么意思啊？闪一下啊，闪一下，它就是那个意思。把金力有吧？一闪过去就是钟闪闪先生呐。是钟闪闪靠卖，他很低调，他是个有钱但是非常低调的人，跟我们宪哥一样啊，非常低调的人呐。然后呢，他的财产总身价644亿。美金呐，各位啊，是美金嘛？他现在已经成为中国新首富了。不过他要低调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之前呢有一个首富叫王健林，以我最近。2000亿人民币有多啊吧？乘以4点多，高清贵惊死人啊，对不？因后生王是从小白到什么程度？一刚刚唔在咧网络上面讲，我要投呢几百万，后倒一个网红的小姐哦，名模啊，走去咧拍杯啉酒讲啊，暗时给他开迄个香槟有无吼？就啉200几万人民票的香槟，就这样花的嘛。最后破产到什么程度啊？现在2000亿人民币没啊，可倒扣掉成为中国负债最多的首富。为什么？你有钱不低调，我的故意给你活起来啊！中国很可能啊，今可能欠钱啊，所以呢，共产党就把你抄家，形同抄家，故意的变监护为啊。那除此之外呢，事实上不是只有中国受到影响，今年呐、受到这个武汉肺炎病毒的影响呢，其实啊，我们台湾很多的这有钱人也受到影响，比如说鼎新集团呐、为什么呢？因为呢，受到疫情影响。封城，所以呢，我相信也包括卖泡面、卖很多东西都受到影响啊。今年那么根据相关的这个财经相关的这个机构统计啊，他们的资产呢，那么大概跌到只剩下64亿美元，还是很多啊。但是因为有4个兄弟啊，鼎新集团不分家，所以4个兄弟啊，都下去除的话呢，就。跌到10大富豪之外了，虽然还是很多钱啦。那么除此之外，我们的台湾首富鸿海集团的郭台铭先生啊，也是因为中国大陆受到影响了，他资产啊，据说蒸发了12亿美元，那么个人总资产57亿美元，还是很多了。但是呢，因为突然间那个票面上就突然蒸发掉了啊。那另外一位呢，广达的林百里先生，则是缩水了1亿美元，那么大概还有缩水了大概30亿。现在个人总资产推估还有42亿美元呐、然后另外呢，灾情也很惨重的是国泰金的董座蔡宏独的这个兄弟啊，为什么呢？今年其实啊，2个人据说那么在3个月之内就蒸发了16亿美元呐、那为什么呢？因为今年保险，我问你嘛，先购不到各购辅助嘛，对吧？所以呢，事实上保险业在今年一定不好不是只有台湾，全世界都一定不好，因为你有钱的时候你才会去投保嘛。那当你今年面临到那么重大的一个危机，你看旅行业、航空业好多全部都受到影响的时候，就影响到相关的保险的这个收入了。